小朋友们，我们一起来坐空中汽车吧。风车上的轮子转呀转，转呀转，转呀转。风车上的轮子转呀转，好比就是。风车上的门呀开开关关，开开关关，开开关关。风车上的门呀开开关关，好比就是。风车上的人呀上上下下，上上下下，上上下下。风车上的人呀上上下下，它变成诗。哇，下雨啦！风车上的雨刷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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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风车上的雨刷刷刷刷，它变成诗。上的门呀开开关关，开开关关，开开关关。风车上的门呀开开关关，好变成诗。风车上的人呀上上下下，上上下下，上上下下。风车上的人呀上上下下，它变成诗。风车上的轮子转呀转，转呀转，转呀转。风车上的轮子转呀转，它变成诗。是这样啊，别着急，小蜜蜂丁丁，我们正好要去棕熊贝尔的家。哦，是是是，我们帮你把蜂蜜送。真的呀？那太谢谢你们了。嘿嘿，不客气。哦，让我们一起呼叫滴滴嘟吧。的家了，哈贝尔有好多好多的朋友呢。好多的棕熊。嘿，你们好啊！哇，你们看，棕熊的嘴巴长长的，眼睛小小的，哈哈，耳朵也小小的。哈哈，你们可别小看了棕熊，它的身体特别灵活。会爬树，会游泳，还会直立行走呢。哇，好可爱呀！洋娃娃和小熊跳舞，跳呀跳呀，一二一。
福多小嘟嘟，你们知道吗？棕熊的鼻子可厉害了，能够闻到很远很远的地方的味道。啊，鹏鹏鹏鹏，如果好吃的离棕熊很远很远，它也能闻到吗？哈哈，当然能闻到啦。哦，那棕熊都吃什么呀？嘿，兔兔兔兔啊，小嘟嘟知道是什么？棕熊爱吃蜂蜜，这个就是丁丁送给贝尔的蜂蜜哦。棕熊几乎什么都吃，棕熊就像个美食家，它会吃地上的青草，吃树上的浆果，到溪边捕鱼，还喜欢吃蜂蜜，喜欢各种各样的好吃的。托托也不挑食，就能长得像棕熊一样壮壮的。嘿嘿嘿鹏鹏现在要考考你们啦，小朋友们告诉我，棕熊平时都吃些什么食物呢？棕熊喜欢到河边抓鱼吃，棕熊喜欢吃蜂蜜，它喜欢吃树上的浆果，棕熊喜欢吃地上的青草。哇，你们太棒了。哦，对了，你们看到棕熊贝尔了吗？没有。哎，那有一只棕熊，我们去问问他吧。问问他，走，问问他。你好啊，我们在找棕熊贝尔，你知道他在哪里吗？棕熊贝尔还在睡觉呢。啊，白天就睡觉了？那他什么时候醒呢？我们睡了整整一个冬天，我也才刚刚醒，贝尔还没醒呢。哦，睡这么久。哦，他们需要冬眠。没错，你们还是过几天再来找他吧。再见。棕熊需要冬眠，在冬天的时候睡觉，春天的时候才醒过来呢。哦，那小蜜蜂叮叮的蜂蜜还没给他呢。对呀对呀，蜂蜜还没有给他呢。托托小嘟嘟，没关系，我们等到春天棕熊贝尔醒过来再把蜂蜜给他吧。好，那我们过几天再来找棕熊贝尔。好，那我们回家吧，一起呼叫滴滴嘟。妈妈，我爱你小鸟，我爱你大象，我爱你红花，我爱你绿草，我爱你蓬蓬，我爱你朵朵，我爱你小嘟嘟，我爱你小小只为数，我爱你小嘟嘟，我爱你小小只为数，我爱你小嘟嘟，我爱你小小只为数，我爱你。哈哈嘿，啦啦啦啦。还要再画一个太阳。用什么颜色的颜料好呢？哦，嘟嘟小嘟嘟，能帮我一个忙吗？啊，帮什么忙啊？帮我把那边的红色颜料拿过来。哦，红色颜料在这儿呢。在这儿呢。托托，你给鹏鹏拿过去吧。小嘟嘟，我们谁离颜料近，谁就给鹏鹏拿过去吧。啊，
谁离颜料近？那托托和小嘟嘟谁离颜料比较近呢？托托也不知道。哈哈，鹏鹏有个办法，我们来量一量吧。来，小嘟嘟，你拿着线的一头，然后把另外一头放在红色颜料的下面。好，嘟嘟，你拿着这条线的一头。好，拉好了。把另一头还是放在红色颜料的下面。好，一定要拉直哦。拉直啦。好，现在鹏鹏用剪刀把它剪断。好了，好了，小嘟嘟知道，这个就是小嘟嘟离颜料的距离啦。这是托托到颜料的距离。对了，谁的丝带短，谁就离颜料近哦。粉色丝带短，黄色。盘子里有一把香蕉，盘子外面有一个橙子，一个柠檬，还有一个苹果。你知道谁离盘子最近，谁离盘子最远吗？哈哈，我们来量一下吧。苹果离盘子有三根冰棒棍的距离，柠檬离盘子有两根冰棒棍的距离，橙子离盘子有六根冰棒棍的距离。现在你知道了吗？离盘子最远的是橙子，离盘子最近的是柠檬。哈哈，太棒了，答对了。老虎哦，托托在给小动物们讲故事呢。你知道谁离托托最近，谁离托托最远吗？不知道，不要急，一起做个游戏吧。小朋友快快来，我们一起玩游戏，看一看，瞧一瞧，什么远来什么近，看不出别着急，找个工具比一比，远和近放一起，一眼就能看仔细。哇，量好了量好了，我们一起来比一比吧。先把一头对齐，然后来看一看，离托托最远的是乌龟，离托托最近的是大鼠。哈哈，答对了。咩咩咩。
瓜，小嘟嘟想学这首儿歌。好的，小嘟嘟，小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来学这首儿歌吧。两个小娃娃呀，正在打电话呀。两个小娃娃呀，正在打电话呀。喂喂喂，你在哪里呀？喂喂喂，你在哪里呀？哎哎哎，我在幼儿园。哎哎哎，我在幼儿园。两个小娃娃呀，正在打电话呀。两个小娃娃呀，正在打电话呀。喂喂喂，你在做什么？喂喂喂，你在做什么？哎哎哎，我在学唱歌。哎哎哎，我在学唱歌。哇，小嘟嘟你真棒。好的，小朋友们，我们再来唱一遍吧。
动手指吧。真开心，啦啦啦啦啦，跟着碰碰放轻松，啦啦啦啦啦，一起深呼吸，碰碰深呼吸，大家深呼吸，啦啦啦啦啦，闻一朵花真香，再闻一朵好香啊，一起放松真开心，啦啦啦啦啦，跟着碰碰放轻松，啦啦啦啦啦，一起画圈圈，画个大圈圈，碰碰画圈圈，啦啦啦啦啦。爸爸再见，我们挥挥手，妈妈再见，我们挥挥手，小朋友再见，我们挥挥手，今天游戏就要结束了，我们明天再见面，再见了再见了再见了，吼吼再见，我们挥挥手，托托再见，我们挥挥手，小嘟嘟再见，我们挥挥手，今天我们玩得很快乐，我们明天再见面，再见